108年国人死亡的人数是175,424人哦。去年呢，单是癌症死亡的人数呢，就有52,232人。平均呢，每天呢，就有138个人哦，因癌症死亡。卫福部今天公布了去年国人的十大死因，依旧是由癌症拿下第一名，这也是癌症连续38年成为国人十大死因之首，共夺走50,232条人命，占所有死亡人数28.6%。可以发现哦，癌症死亡人数多集中在55岁以上的族群，占了85%。根据卫福部统计，去年国人死亡人数共有175,424人。较前年增加2,565人。如果以年龄来看，去年65岁以上死亡人数占总死亡人数72.7%最多，有125,667人，较前年增加899人。卫福部也说，在长期变化趋势观察下，随着人口成长及高龄人口比重增加，死亡人数有上升趋势。近十年来，死亡人数平均年增2.1%。死亡率平均年升1.9%。值得注意的是，去年整年的死亡人数比去年出生总人数175,074人还要多出350人，是国内首见死亡发生数大于出生发生数。不过，因为去年还有12,718人迁入台湾，所以国内人口还不至于负成长，但俨然已成为一个危机。然而，去年国人十大死因的排名从2016年以来已经维持4年都相同，依序为癌症、心脏病、肺炎、脑血管疾病、糖尿病、事故伤害、慢性下呼吸道疾病、高血压、肾病以及肝病，共造成135,933人死亡。那死亡人数的部分呢？以肺炎、肾病变以及高血压疾病增幅比较明显。那慢性下呼吸道疾病以及肝硬化减幅较大。那长期观察哦，因为人口老化的影响，肺炎以及高血压排名是逐渐往前的。在十大死因之首的癌症中，最致命的癌症分别为肺癌、肝癌以及大肠癌，堪称夺命三癌王。再来则是女性乳癌、口腔癌、射护腺癌、胃癌、胰脏癌、食道癌与子宫颈癌。卫福部表示，去年十大癌症死因中前六名的癌症顺位与前年的顺位一样没有变化，但值得注意的是，肺癌以及肝癌已经连续40年都排名在前两名。不过，如果以性别来看，两性癌症死因第一名均为肺癌，再来男性是肝癌以及结肠直肠癌，女性则是结肠直肠癌以及乳癌。那去年呢，单是癌症死亡的人数呢，就有52,232人，平均呢每天呢就有138个人呢、因癌症死亡。换句话说呢，就是每10分27秒就有一个人呢因癌症死亡。那比呢107年的10分39秒呢快了12秒。因此，卫福部呼吁民众可以多利用粪便潜血、口腔黏膜、乳房摄影以及子宫颈抹片检查来检视自己的健康状况，这样就可以早期发现、早期治疗。